关于中资金融合作，市政府宣布终止偿付外债之后，中方的金融机构立即主动同四方协商，就妥善处理到期涉华债务，帮助四方应对当前困难表达了意愿。中方愿同有关国家和国际金融机构一道，继续为司应对当前困难，缓解债务负担，实现可持续发展。